捡地柿子，也叫草莓柿子，酸甜的。它外面这皮是脆的，就是那种小时候粮食的味儿。你们不觉得现在市面上的柿子越来越没有柿子味儿了吗？这个就特别有粮食的味儿。刚收到有点绿，它可以直接吃，也可以捂一捂，红一点再吃。绿的时候酸味更重一些。